自19世纪至20世纪这200年里，中国武林中涌现出众多杰出的代表人物，并形成了形意、八卦、太极三大拳系。不同拳派之间在理论与技法上是否存在共同的规律？拳种之间又如何能构建相互的相通相融？这些问题一直是中国武学发展的困惑。这个地方要靠近，靠近完了还要推出十来分钟，挨两寸来远吧。眼前这位老人名叫孙婉容，北京体育学院退休教授，他是中国近代武林泰斗孙禄堂的嫡孙女。从他健硕的身形和朗朗的话语中，人们很难发现这是一位已经92岁高龄的老人。虽然已经退休30多年了，但他的教学工作却一直没有停下。他知道我这个家传的情况，所以他说就是只要一点名专门学孙氏拳的就是我教，所以我就成了他那儿的，就是一有这个活动我就出来。您是只练太极还是八卦？我练太极，练八卦的八卦型。对，现在老了都腿脚都不行了，练不了。以前也练过，以前也练。以前教徒弟也教八卦掌吗？我练不练我都得练，也就是说我自己学生学不学，到了一定的程度，我都会让他站三体式，让他走走八卦圈啊。这都得，因为我这里头有好多他的性能，例如说我这玉女穿梭，我是四面八方的走。所以这个就是用了这个八卦拳的这个八方玲珑，非常转换灵变这样的一个情况。形意八卦太极是我们拳的特点，三拳合一，都练形意八卦太极合在一起的孙氏太极拳，孙氏太极拳叫三合一的拳。所以这里的形意八卦太极拳的性能都有。孙婉容的祖父孙禄堂系中国武术名家，精通形意、八卦、太极，孙氏太极拳创始人。谈到祖父孙禄堂，孙婉容总是显得兴致勃勃。从他的言谈话语中可以感受到他对祖父的崇敬之情。话题便从孙禄堂的武术启蒙老师李奎元说起。这个李奎元就是在保定开了一个镖局，那当时练武的了，但是他是文人，他是一个举人，他就喜欢学武也喜欢学文。他一看这孩子又喜欢学习，又是也喜欢练，也在那儿就还经常去看人家那边去练去。他就说你干嘛来了今天在这儿？他说我今天没事了，我们家那个师傅也不要我了，他倒闭了，他说你赶快找饭吃去吧。他说我就走了，他说我走了，我到今天还不知道我今天晚上住哪儿，吃饭在哪儿都没有，没谱。他说那样，他说你愿意不愿意跟我去练拳呀？他说愿意呀。他说我看你净看拳。他说啊，他说他就把他说我告诉你，我可是只管你这个住吃，我可没有月金给你，就是没有薪水给他，你就在我这儿帮着我扫扫地打扫。他说我求之不得，他说我到现在连睡哪还不知道呢啊。所以他很高兴，他就去了。从此15岁的孙禄堂便跟随文武兼修的李奎元读书兼习形意拳。转眼间三年过去了，由于孙禄堂的悟性极高，他的形意拳功夫渐超李奎元，这让李奎元感到有些力不从心，便有意将孙禄堂推荐给自己的老师。这一天他找到了孙禄堂，他说禄堂啊，我跟你说实话，我教不了你了，我觉得你很有前途，就是你还有潜力呢。他说我介绍你找我师父去，咱再深造深造怎么样。李奎元所说的师父是当时名震武林的北派形意拳大师，名叫郭云深。
郭云深看着眼前体格瘦小的孙禄堂，心中并不是很喜欢。既然是徒弟李奎元送来的，也只好权且留了下来。不过郭云深还是想找个机会摸一摸眼前这孩子的底。第二天早晨，禄堂备马到邻村咱们去开会去。他说好，备一匹马。他说备一匹马，那就没他的马呗，那意思就他得跟着跑。他说好。他说行，这第二天早晨早好，这早早的就备好，俩人就出发了。出发了以后，刚一开始的时候俩人还慢慢走，一会儿老师夸夸上马去，叭一鞭子走了，这个就后头跟着跑啊，那不先走，走着走着老师一看丢不了，啪再快再快马一加鞭，唰唰马四蹄飞腾，他就啪一下跳在马背后头，轻轻地搭着郭云深都没发现，就这小人这功夫，轻轻搭着他都没发现，跟他再刚要一回头，咚下去了，一看还在后头呢。这大家就形容吧，就我觉得这是一个形容到什么程度，就形容他的速度很快，他有一定的速度，还有一定的巧力，也就练拳必须要去巧，他还会能够挽着马尾也好啊，还是真的跳上去站一会儿啊也好啊，反正他没丢了他。啪，到了那村头，有歇马石，那时候村里头都是，这老人都是拍拍这土，马褂打一打，系上扣子，进门去拜访是也好，是开会也好，干嘛都行，就是到了那是整容的地方，所以他就说把马放在那个水边上，让他去休息，你也休息，我坐在这儿休息，好，休息一会儿，把他牵过来吧，已经休息好了。回去了，老师你忘了，还没有开会呢，你就都忘了就回去了。他说开完了，就回去。回去的时候，郭云深也不骑马，跟他一块儿走着，马跟着走，俩人就聊，就问他这问他那啊。他说你愿意跟我学？他说愿意。他说从今天开始，你不许再跟着我，一直在我身边，连家都不许回。他说你愿意吗？他说这样的话你才能学出来，否则的话你学不出来。他同意了，他同意了。他说我就是不再去找工作，不再去从事什么，我就跟着你学，跟着郭云深学了八年。一到那什么的时候，禄堂上吧，你可以跟着师叔学习学习，那就是让他去可以失手比划啊，比划比划，没输过。所以郭云深一看这简直不得了，这个孩子。郭云深就爱上他了，就喜欢上他。一的，他就告诉他师兄弟们，一年多以后，他就告诉他们，他说：“咱们形意拳能得此子，乃形意拳之幸也。”后来，孙禄堂遇见了郭云深的朋友程廷华。程廷华非常喜欢孙禄堂的人品、悟性和功夫。主动提出来教孙禄堂八卦拳。爷爷跟着是谁啊？程廷华，所以叫程派。学的时候，他因为发现了义理可以解释我们的拳，他说这奇怪，他说为什么国学可以解释，就是他就很奇怪，于是他就跟他郭云深说：“这个，看看我觉得我想学学易经。”于是他就说：“他说禄堂，他说我这样好告诉你，他说八卦。”就是出在这里头，因为你义理里头不就讲八卦嘛，对不对？所以他说你应该考虑考虑，研究研究八卦，看看他有没有什么共同之处。他最后他说，你们老师是派你来给我学八卦拳的，我八卦拳教了你还不要紧，我想把拳理教给你。所以他研究了半天呢，哎呀，原来是义理也可以解释形意拳，还可以解释八卦拳，那么一定也能解释太极拳，因为这是属于。那时候叫内家拳外家拳，其实爷爷最反对的就是没有门派之分，都是练拳的，其道理都是一个，而仅仅式子不同，比如各有各的特点吧，这个显得刚，那个显得柔，就会有这种现象。所以就是爷爷一直不同意这样分，但是大家都这么叫嘛。那么内家拳里的这是三派代表，就是形意八卦太极，这是三拳就行了，这就是代表内家拳了。所以爷爷呢，这三拳掌握在他一个人身上，他是形意八卦太极的理论技术全在他身上。有一回啊，从南方来了一位武师，访到了程廷华。孙禄堂呢，
主动要求代替程廷华和这个武士比武。在比试中啊，孙禄堂一出手就把这个武师从屋里头给击出窗外。在程廷华的悉心传授下，孙禄堂仅研习八卦掌一年多，就掌握了八卦掌的精髓。程廷华对孙禄堂说：“说你呀，应该访游天下，增长学识了。”1885年，孙禄堂徒步遨游南北11省，行程数万里，历时3年余。他在北京的时候，蔡元培对他非常尊重，所以他有机会经常去清华大学、北京大学等高校旁听天文、地理、物理等学科的课程。读万卷书，行万里路，这一切都给孙禄堂武学体系的建立和完善奠定了深厚的基础。当孙禄堂的武学体系在20世纪初完成之时，也正是中国文化受到西方文化强劲冲击之际。在当时，武术家们普遍对自己技艺的传播持保守态度，而孙禄堂却先后出版了5部全学著作。1928年，西北军的张之江和东北军的李景林在南京成立了中央国术馆，邀请孙禄堂到国术馆来做武当掌门。张之江要他跟他训练军队，人说的咱们，他说我们怎么样去强国呀？他说你就训练，我给你这训练这一批都棒极了，阵亡了怎么办？你打那时候打仗很难说了，阵亡怎么底下谁接？再训练一批再接，赶不上。对不对？他说你那样不行，他得全民全健康起来。所以他就说，你这个方法跟我的治学思想不一样，我是普教普及学习，让大家都学。他说那你都不喜欢你这400-500的大洋的月薪？他说当然喜欢了，那多诱人呢，400-500大洋的，他说很诱人，他说我很喜欢，但是我不能因为我的教学思想不一样，不能去执行我的教学思想，我情愿牺牲这个，还留着我这个教学思想。中因治学思想的不同，孙禄堂还是坚持离开了中央国术馆。当时担任江苏省政府主席的牛永健找到孙禄堂说，一个月内我在江苏镇江给你盖一个武馆，你的治学思想完全是我的治学思想，可以完全按着你的意思来办学。那孙禄堂简直如鱼得水了，他就在那儿一直待了3年，在那儿给他推广了一下，2000多人全都学了。最后他选3个学生，你学形意，你学八卦，他学太极。他说你们3个人拴在一起是我孙禄堂，他说不然的话没人能把我的东西全接走。孙禄堂能将形意、八卦与太极三门内家拳融会贯通，并在理论上加以诠释，不仅是他勤奋刻苦、武艺精到，还有赖于他谦恭好学、哲思善辩。跟着那些他自己的学生所谓的一块学，我这个不是不会，你就教一教我，你这点你不是上国学的吗？你给我讲讲，他就能这样，所以他就能学。到了寺院里头，他准会塔碑，他在写字啊，塔碑里头有很多这个国学东西啊，还有这字帖，等于是，所以他字写的非常。我爷爷的草书可以和这个孙过庭的这个相比美，就是有过之无不及。大家说这一看就是孙过庭的草书的人，但是比他的还要活。1907年。孙禄堂客游奉天期间，狂妄的俄国大力士、欧洲格斗冠军彼得洛夫在奉天设擂，夸口天下无敌，叫阵中华武林。他们说，听说孙禄堂很厉害嘛，说我们很想见识见识，因为他已经认为自己是天下无敌了，所以他认为听说这儿还有个高手，他就想见识见识，所以他就约。当时的孙禄堂是比较低调的人啊，
他就说算了吧，没有，不用了，我也没那么大名气啊，就说不用打了，就他是大力士，就是大力士。他越一听啊，又觉得他不敢这应阵了啊，所以他就觉得那更得挑战了。再一看呢，孙永棠又是比较瘦，接近50岁的，他就觉得嘿，那非得来一次不行。所以孙永棠说好，那现在你先出招，我等着，我应招。他说这还不容易，刚一晃就过了，他过来就想给孙永棠一下打出擂台，可是孙永棠只轻轻的一碰出去了。他越打的力量大，他越出去的远。嗯，对，他使的劲很大，孙永棠只轻轻一碰，往这边一走，啪就走了，就这么样一个那什么。所以他就下去，他不知道自己，还不知道自己怎么在擂台下头了呢。1931年，918事变爆发，东魏沦陷。孙禄堂看到国力衰微，列强环伺，内忧外患，决心为国出力，提出习武强身、习武救国。他毅然辞去了月薪400大洋的江苏国术馆副馆长的职务，返回北平，力劝在北方队伍中自己的弟子放弃各自为政，联合抗日。孙禄堂还在家乡设立了濮阳全社，并设教于定兴、北京、天津、上海。在孙禄堂先生的精心栽培下，孙门弟子众多，造就了一大批武术人才。孙禄堂在中华武林中的最大贡献是提出了文武一理、互补相成的武学思想，创立了全与道合的武学体系。他被当时武林公认为中国300年来无人能及的真正高手，尊为武圣。1933年12月16日，孙禄堂逝世。家人按照他的遗嘱，仅以一把宝剑殉葬。清末民初，面对内忧外患，武术界人士秉持着武术救国的愿望，在探索武技的同时，积极建立武术组织。其中呢，有以八卦掌传人单刀李存义于1912年在天津创立的中华武士会最为著名。李存义出身贫寒，自幼习练形意八卦掌，又精于刀术，故有单刀李之称。李存义创立武士会的宗旨是发展中国固有武术，振起国民尚武精神。武士会吸引了张占奎、韩慕霞等多名八卦掌名师加入，使武士会声威大振，影响遍及全国。直到1928年，在国民党政府元老张之江和武术大师李景林的努力下，创办了由国民政府直接拨款的中央国术馆，武士会才宣告完成了历史使命。国术馆成立后，各省纷纷响应，官方和民间武术组织林立，一大批八卦掌名师也都有了英雄用武之地。期间还有许多八卦掌大师应邀成为国军武术教头，以武报国，郭梦珍便是其中之一。1928年，中央国术馆聘请郭梦珍为特种武术教官。之后，郭梦珍受冯玉祥和形意拳师兄、武术名家朱国福的邀请，进入国民革命军29军，教授大刀武技。我父亲跟朱国福的关系相当好，他们俩一起上南边去的，南方去的。当然一说咱哥俩，咱俩一应一个连，啊，我这连是形意，你这连是八卦。
他们俩分的工，咱都是一个月吧，连来带去整一个月，咱给教完看看效果怎么样。那帮小伙子学那还不快，练得倍儿熟练，那刀呜呜的，你还甭说他妈打的，都是呜响，小日本人撒厉害，那声音大着呢，嗡嗡的。那家伙据说一上场，一杀就上了一批刺刀，你就看这两个连，这边一个连，这边一个连。据说冯玉祥跟朱国富我父亲这么说，就是好厉害呀。他说一拼刺刀一白刃脖的时候，好家伙，一挡白光，抓抓一白光，定看刀光人躺下，别的什么也看不见。这边一红光，一片红光啊，他说好厉害呀，刹那间赢了，都灭了，都给灭在那儿了。跟最后一点人数，各连伤了几个人，你说伤重的都一个，剩下的有几个轻伤的。冯玉祥把他们这个大刀队的这帮队员都分这个连，对抗日那是相当有好处的。1945年抗战胜利，郭梦申回到了自己的家乡固安，并出任了固安杂技团副团长。郭振亚也开始跟着父亲习武的生活。在这些年中，郭振亚深得父亲的真传，尤其擅长八卦散手和八卦刀。每当华灯初上之时，郭家祖孙三代总会聚在一起，习练祖上传下来的八卦掌功夫。从郭振亚的父亲郭梦申算起，到今天郭家的这一传统已经坚持了120多年了。1982年，在太原全国武术比赛中，郭振亚表演的八卦刀获得冠军。他传承的就是父亲郭梦申的八卦刀法。那个时候是40岁左右吧，跟郭浩似的功夫正好的时候，我是提着刀。他那个桌子有1米多高一点，我是第一刀往上蹭就上去了。我上去以后，好像是不到练的不到1/3，掌声都起了。因为什么？因为我最后我分析了，因为是又是桌子，新鲜，又是八卦刀，刀又长，那一抱7斤重，又长又沉。那也就大伙儿的心里，你看，哦，这家伙是不是新鲜？你看见过？长那么大都没看见过。有的说，这样的武术，我是越战越勇，是越练越勇，把刀的惯性利用起来了。八卦刀不讲，人虽刀头，刀带人心。自1986年时，在全国武术比赛中，郭振亚数次夺得全国武术比赛金牌，从此声名鹊起。郭振亚先生也成为此拳种的代表性传承人，仅正式入门的弟子就有1000多人。如今的郭振亚已年逾古稀，不能像过去一样全国跑了，就逐渐把这项传承的重任交给自己的儿子郭浩。郭浩自幼秉承家学，跟着父亲习八卦掌，深得八卦精髓。1983年就在河北省武术比赛中获得八卦刀金牌。这一年，全国传统武术比赛要在天津举行，郭浩早就报了名，可谁想到啊，通知来得太晚。拿到参赛通知的时候啊，郭浩正在葡萄牙教学，等赶到天津，离开赛只剩18个小时。反正是够累的，因为这个时差的问题啊，反正够乏的。反正即使能调整过来了，但是调整的不太彻底。
我对他这次的现场发挥很满意，他把八卦掌的内涵和外在行云流水的劲道都做出来了，我很满意。涉及到名次啊，我那么估计着啊，现在名次还没出来呢，我估计着那是前一二位。在固安提起郭浩，警察部队大都认识，因为这是他们的教官，专教防暴棍的技击。小腕拿住他反抗不了，说明他对了，如果能反抗就拿的不对。突然上手这儿走，那个防暴棍呢是根据这个原来的那个神勇十三刀里边呢，再融入了咱们八卦里边的那个练功用的这个技法，然后融到一体。再早呢，我的爷爷在那个29军大刀队的时候，然后教他们的那个对大刀。哎，我呢就是在和平年代呢，能把我的这个技击的技术能够交给咱们的警察部队，让他们呢保护一方的平安，这个我也感到特别荣幸。李子冉在他5岁的时候便到少林寺学习武术了。李子冉的天赋和秉性深得教他八卦掌的师傅郭浩的喜爱。今天是李子冉拜师入门的日子。从郭浩一身正装的打扮上不难看出他对今天收徒仪式的重视。为了儿子的收徒仪式，郭振亚老人早早的就来到现场，认真的查看每一个环节。去了吧，我接着吧。八卦掌的拜师仪式曾因文革的原因中断了多年，近些年才逐步得以恢复。郭氏八卦掌对待收徒这件事非常谨慎严格，即便入了门墙，武德的传授也丝毫不敢懈怠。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郭氏八卦掌第三代传人郭浩先生收徒仪式现在开始。第一项，由郭浩先生给老前辈们上香。通过这个仪式啊，来表达这个对祖师的这个尊敬。由弟子李子冉给师爷行礼。顶帖拜师，对师父和弟子都是个约束。这个作为师父来讲呢，希望弟子啊，这个在功夫上边啊，这个勤加练习；在做人上边呢，要是遵纪守法。这是老师对弟子的要求。如果弟子以后不遵纪守法，那师父有权以私帖为证，把那个弟子逐出师门。由弟子李子冉给师父行拜师礼。由弟子李子冉给师爷敬茶。用清茶一杯，表示对老师的这个尊重。由弟子李子冉给师傅敬茶。仪式在先，任务在后，师傅肯定尽心尽力的教弟子，然后把那个所学的东西呢，都倾囊相赠，都传授给弟子。今有李子冉愿拜郭浩先生为师，蒙师不弃，并愿遵守本门门规。第一，孝敬父母，尊敬师父；第二，师兄弟团结互助；第三，遵纪守法，讲究武德。这个年轻人呐，一个是传承武术，把武术不正。我为什么要说这个呢？就是这个练武术啊，通过练武术要磨练锻炼你的心性，你的意志，也就让你的品德
你的品格有所提升，让他达到一定的境界，正确的境界。郭振亚、郭浩父子已成为知名的武术家，他们将全部的精力都投入到了八卦掌的教学中。如今，郭振亚先生经常到全国各地亲自传授八卦掌技法，而郭浩则经常奔忙于国内外授课和比赛中。近十几年来，郭氏八卦掌的门下15000多名弟子遍布世界各地。